凋谢的不知不觉，风摇曳的汗水体贴，我被遗落在上一个季节，逐渐变得漫长的夜。然后1号链接，如果想要囤货的先是囤夏天都要用的，然后这一期可以。其实说错话、做错事、搞砸一段关系，这些都是很正常的，没有人天生擅长这些，你也不要内疚，就把失误当成经历就好，没有必要反反复复的去回忆以及自我折磨。对于那些无法改变的，你要拥有随它去吧的淡然。而对于未来，我希望我们都能够维持我很不错的坚定。